车的窃盗集团同时把偷来的赃车都藏在仓库阁楼，而警方查扣了26部赃车，价值20几万。然而嫌犯很不识货，一台原价10000多的单车，只用1-2千块卖出，用超低价销赃。 虽放了超多脚踏车，警方一台一台往下搬。这些都是窃盗集团到处偷来的脚踏车。偷来的脚踏车有大有小，数一数，总共26辆。窃车集团共有4名成员，3人负责偷车，1人负责销赃。他们专门在路上搜寻，没有上锁的脚踏车，通通不放过。大概是趁着我们的使用人啊，就是自行车的，大概是学生。 他们把自行车放在图书馆或者是学校周遭，超商前面，有时候忘记锁大锁，他们就利用这个机会给他窃取。没上锁的一律偷走，有上锁的窃贼还自备油压剪。嫌犯他们有剪铁剪呐、啊，就把它剪断了。他这位啊，他有两个电话灯啊，灯啊，他这些电话灯他们能6时间了，得让开的嘛。反正就是我拿这公共车这个贵啊。爱卖偌济啊？ 其中几台脚踏车原价上万，不过窃贼为了销赃，通通廉价卖出，最贵只卖1-2千元。脚踏车热潮持续发烧，幸好窃贼已经落网，不让更多的单车族受害。中天新闻梁嘉文高雄报道。